果寻到了手珠，就派人给你送到府上去。在《雪中悍刀行》的故事中，存在着这样的一个梗：徐凤年不是真无敌，世间有裴南伟。这位裴南伟在最开始出现的时候是靖安王的王妃，当时徐凤年为了对抗靖安王，便选择针对这位靖安王妃，因为他从探寻中得知王妃在王府中的生活并不快乐，是一个很好的切入点。作为靖安王的赵恒，其实并不是真心的喜欢这位王妃，只是将她当做了一个利用的棋子罢了。倒是赵恒的那个儿子对于自己的这位母亲有着一些非分之想。因为她是名列胭脂榜的一位美人，即便是年龄有些大，却依旧是风韵犹存，自然也会遭到一些人的爱慕。而徐凤年最开始接近裴南伟的时候，是通过传闻得知裴南伟和赵恒之间的关系并不是很好，便利用这个作为突破口，将自己事先买好的一串佛珠交给了魏书阳，让他转交给裴南伟，很巧妙的利用一串佛珠将裴南伟和赵恒之间的矛盾激化。当时赵恒直接打了裴南伟一顿，毕竟一个别的男人对他表达爱慕，这是对于他靖安王身份的挑战呐。不过徐凤年要的就是这种效果，在正式前往靖安王府去见靖安王的时候，更是一直盯着裴南伟欣赏，将自己那传闻中登徒浪子的形象很好的展现了出来。毕竟爱美之心人皆有之，裴南伟如此美人得到徐凤年的关注，这是自然的事儿。就这样，裴南伟与赵恒之间的关系更加的恶化，尤其是婶婶，真的好看。因为徐凤年的出现，让赵恒跟裴南伟出现了隔阂。在徐凤年离开后，更是对他冷嘲热讽了一番。正因如此，赵恒联合了赵凯伏击徐凤年，就这样产生了芦苇荡一战。虽然之前赵恒说的很好，将裴南伟送给徐凤年当做礼物，但实际上是想让裴南伟给徐凤年陪葬啊。对于这位心思不在自己这边，还有不少男人盯着的女人，赵恒自然是不会将她留在身边。但这也达成了徐凤年的目的，不仅成功的躲过了芦苇荡刺杀，更是将这位难得的美人带回了北凉。而之后的故事中，裴南伟出镜就很少了，因为徐凤年直接将其金屋藏娇了。整个故事中对于裴南伟的介绍并没有多少，她在嫁给靖安王之前，只是说她是一个大户人家的小姐，因为姿色十分的靓丽，所以被靖安王赵恒看上。同样，裴南伟为了要活下去，只能忍辱负重，生活在赵恒身边。因为赵恒是一个喜怒无常的人，经常对于裴南伟言语辱骂或者拳脚相加，加上心思缜密和手段毒辣，裴南伟一个弱女子，即便是想要离开，也没有那个实力。可以说她呀，也是一个很可怜的女子了。徐凤年能够将她带出靖安王府，也算是给裴南伟带去了一种解脱呀。什么天下第一，还不是扶墙而出？这句话是徐凤年跟裴南伟大战一夜后，裴南伟嘲笑世子的名句，也成为了整部作品中的名梗之一。裴南伟前期生活十分可怜，是徐凤年帮他脱离苦海的，并且徐凤年在救出他后，也并未为难他，而是给他安排了安身立命的地方。最开始徐凤年对于裴南伟并未有什么想法，只是感慨裴南伟的美貌罢了。不过在经历了靖安王的抛弃，裴南伟对于之前的经历彻底的死心，加上徐凤年有意无意之间展现男人的一面，更是直接冲击到了裴南伟的心房，所以在不断的相处中，两人逐渐的喜欢上了对方。裴南伟在徐凤年的身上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温柔，只不过一直被徐凤年安排在胭脂郡中假扮徐凤年的老婆，过着平淡的生活。但是在两蟒大战开始的前夕，徐凤年专门去看了一次裴南伟，也就是这一次谈心，两人彼此更深入的了解了对方。那一夜，徐凤年可以说是跟裴南伟谈心到了天亮啊，所以在白天徐凤年离开的时候是扶着墙走出去的。而这一幕也恰巧被他的徒弟于地龙看到，导致一瞬间的整个北凉军中传了开来，世子不是真无敌，世间有裴南伟，这个经典的场面也就由此而来的。但之后裴南伟的故事却少得可怜，毕竟她不是女主，虽然结局中也作为了徐凤年的妻子之一，但跟江妮等人还是无法相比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观点，欢迎在下方留言互动。最后走之前不要忘记关注乐风。